经过我昨天一天的努力呢，终于把我们的粉丝茶都已经包好了。哇，满满一箱子有这么多。本来呢，我是用一个小箱子的啊，但是实在是太多了，装不下。我数了数，最后呢是有46种茶，有一种老丛水仙忘了写进去了。眼看现在的天气呢已经入秋了，今天呢来喝一点红茶来暖暖身子啊。那先问一下这个小胡。这个小壶自打我买回来之后呢，还没正经用过呢。看这还淋汤了。今天我所用的这个茶呢，是老丛红茶，树龄呢算是比较大的。那这个茶呢，也已经放在我们的这个福利里面了。如果你们有去看这个名单的话，应该已经发现它了。这个口比较小，所以我选了这种茶则。好，我们先把它洗一下。前两天呢，有一个茶友在我的这个视频下面留言啊，他在质疑我说的那个，普洱的那个毛茶是绿茶的问题。他说的这个普洱的毛茶呢，它不是滇绿啊，和滇绿的制作工艺是有区别的。制作工艺当然是有区别的，你滇绿毕竟是这个大宗绿茶嘛，你和普洱茶根本不是同一个东西。但是呢，从这个本质上来说，它是绿茶是没有问题的。包括我们去做审评的时候，也是用的是绿茶的审评方式啊。如果这个朋友懂审评的话，也应该知道啊，普洱茶和绿茶它的审评是不一样的。绿茶呢，直接是抓3克，用4分钟；而普洱茶呢，我们一般是要冲泡2次的。至于他所说的啊，在这个普洱茶初制的时候，在锅中保持低温，我们学的时候啊，当时是要快速的让这个液温迈过70度，以达到杀青的这个标准啊。包括它的手法，这个透闷透的这种手法呢，都是要保证这个普洱茶杀匀杀透。现在呢，虽然是有一些制茶师会通过我的手法去散失温度啊，去保留一点点活性，但是呢，那也只是说我们去审评的时候尝到它没有杀透，而这个清味呢，在允许的范围内，那么它保证一定的活性呢，这个是可以接受的，只是说它可以接受，但那不是标准。如果这位朋友是自己做茶或者是普洱茶爱好者的话，你一定要把这个普洱茶的国标看透啊。这个 GB-T22111-2008 的国标呢，是我们普洱茶现行的标准啊，这是根本，少听那些专家瞎忽悠。毕竟专家们说话呢，可能带有他自己的价值倾向，而这个标准他不会，对吧？而且他对于所有人都是一样的，他不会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。而且有关于这个普洱茶后期的存放转化呢，它也是对这个关键点上，我觉得也是有很大的出入的。因为到目前为止，我们所认识的普洱茶，它的后期转化依然还是以微生物的作用为主，而不是以多酚氧化酶的作用为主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普洱茶的后期转化是依靠多酚氧化酶的话，那你直接做成白茶就好了，因为白茶的后期转化是靠这个酶的。而我们所说的白茶和普洱茶，它们后期的存放也是不一样的。白茶的后期存放是要尽量保证低氧的，它是在低氧的环境下去完成转化的，所以它避光、避尘，甚至要密封。而普洱茶它不需要，普洱茶是要保证一定的氧气的，因为这些微生物它需要氧。如果提出这个问题的朋友是茶行业的一员的话，好好的去系统学一下这些知识。如果你觉得其他地方的专家都靠不住的话，那么云南省茶叶流通中心下面有一个云茶学校啊，那里面都是一些以学术为主的老师，他们和茶人之间是没有什么利益冲突的啊，可以去那里学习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主要是来解答这位茶友的这个问题哈。其实如果真的要把这些知识系统的全部讲完的话，至少需要上万的学费。而且还不是吃亏上当的那种学费哦，是正儿八经去上课的学费。我也是这么学出来的。